哟，谁呀？啊？谁？哎呦，谁呀？这边？啊？啊？谁？又是你们两个臭丫头啊！出来，都给我出来！啊！哎呦呦！哎呀哎呀！哎呦！我有！臭丫头，干嘛跟我过不去啊？你这个不男不女的鬼东西，是你跟我爹过不去。哎呦！哎呦！大公公，我哪敢打你呀、啊？我打的是狗奴才。哎呦，我就是狗奴才，我是皇上的狗奴才呀、啊！你打皇上的狗，你也得经过皇上同意，不是？夏公公，你可不是一般的狗，你是天狗投胎，所以呢，我打你不用经过皇上批准，玉皇大帝已经批准了。哎，夏公公，你干嘛把尾巴翘到天上去了呀？哎呦，小姑奶奶哟，您踩着我这脑袋呢，我那尾巴还能不往上翘啊？所以说呢，你以后要做一个夹着尾巴的狗。哎，我知道了，小姑奶奶，您就饶了我吧。小姐，你就饶了他吧。哎呦！屎壳郎推粪球，怎么讲？连滚带爬。